你一定想不到排骨这样做会这么好吃，鲜嫩入味，不老也不柴。而且做法非常的简单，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做好的排骨加点盐和多一点的生粉，加入清水搓洗一下，把排骨里的血水搓出来。盐和生粉可以把排骨里的脏东西和血水清洗干净，还可以让肉质变得更嫩滑。搓干净之后换水，再清洗一遍，沥干水分，加姜丝、葱，一勺盐，一点白糖提鲜，蚝油，一勺生抽，少许老抽调色，再放点胡椒粉增香和一勺淀粉，给它充分的抓拌均匀。然后淋上一勺花生油，盖上保鲜膜腌制20分钟。腌好后放到盘子里，撒上一点枸杞，上锅蒸20分钟。蒸的过程一定要用大火来蒸，这样蒸出来的排骨才会鲜嫩多汁。时间到啦！哇，好香啊！每一块排骨都鲜嫩多汁，而且非常的下饭。